日来，一则临沂女网红殴打三轮车妇女社会事件引发舆论热议，风波延烧数日，热度依旧高居不下。据当地警情通报得悉，事发2月28日晚上9点半，16岁刘某甲网红安怡与46岁三轮车司机刘某乙因琐事争吵，并发生肢体冲突，打人施暴者已被拘留，被打者入院治疗。至于因何琐事争吵，据围观市民描述，大致经过如下：28日晚，16岁女网红安怡外出前往蓝山区女人街夜市应酬，乘坐一辆电动三轮车抵达目的地，下车后不久发现价值6000元的水果手机遗落在车上了，借用别人手机与三轮车司机取得联系后，对方愿意归还但需60元车费。大约半个钟头左右，忙完别的乘客单子的三轮车大娘来到双方指定地点，并物归原主。正等待收取误工费的大娘，岂料却遭到女网红的一顿辱骂，还想60，老娘10块都不给，出尔反尔导致双方发生口角。期间，女网红一把薅着大娘的头发，将其从车内拽出，并施以拳打脚踢。边打边骂的女网红态度十分嚣张，警告围观市民谁敢报警弄死谁。就在此时，一位白衣小伙路见不平出手制止，走上前拉架并与打人者理论，见对方仍旧喋喋不休辱骂，他二话不说直接朝对方踹了一脚。事后白衣小伙称我看不下去了，就过去拉架，他还呼我2巴掌。随着阿三的到来才平息此次风波，打人者被当场带走调查。后来白衣小伙的名字及短视频账号被扒出，他叫王天阳，见义勇为的行为收获不少赞美声，可那解气的一脚也为他惹来了麻烦，甚至是官司。昨晚一在庭元老师的见证下，王天阳直播向绿衣眼镜女道歉。问题来了，白衣小伙为何要向眼镜女道歉？后者又是谁呢？原来事发当晚，王天阳出手制止女网红施暴之际，口头上有不文明用语，骂打人者精神小妹，骂 X 从事不正当职业等。站在一旁录像的绿衣眼镜女看不下去，替女网红与小伙对骂，去警察局录口供又倒打一耙。紧接着眼镜女哭诉找到情感律师田园，后者为这位女粉丝伸张正义，便有了直播互相道歉的一幕。直播过程中，田园老师指责白衣小伙不应该擅自公开视频，认为需要调附近的监控才行，直言你王天阳已经违反法律了。不过直播间的弹幕似乎并不认同此说法，明明是路见不平见义勇为，现如今成了违法者还遭到网络暴力。白衣小伙虽说妥协出镜直播道歉，但心里面肯定不服气，他在社交网发文称官方还没出结果你就安排了，我骂人是不对，我可以对那个精神小妹道歉，但是对于眼镜女我觉得必须严肃处理，很无奈。此外回到事件风波的本身，如果女网红殴打他人违反治安条例成立，将面临着5日、10日的行政拘留，并处以200至500元的罚款。不过有知情人士透露，16岁网红安怡疑似精神有问题，曾在1月下旬有过割腕轻生的举动，并晒出过医院诊断书，扑朔迷离。图片来源网络，侵权必删。今天的节目就到这，如果您喜欢我们的节目，欢迎点击右下角订阅收藏不迷路。